那粉丝说不都是防水的吗？为什么我这个在水里边游了一圈，再拿出来就不管用了？看车标是一把福特的钥匙，感觉像锐界的钥匙。我们看纸条上写的什么？3个月前洗衣服时进入洗衣机，拿出来就不管用了。进入时间有点长，这钥匙维修起来有点难度。打开钥匙后盖，看到里边电池更换的没有问题，2032电池。我们得花点时间把遥控器外壳撬开，看到主板背面看起来没有进水的痕迹，主板正面也非常干净，看起来进水痕迹几乎没有啊。那遥控器坏的有点怪，我们给遥控供电测一下遥控器，摁下遥控器按键，观察电流表，遥控器带电流非常高，0.65。摁遥控按键也没有触发电流，没有触发电流，遥控器就不会有信号输出，不会有信号输出，那遥控器就无法正常使用。现在遥控器有2个故障，没有信号输出和遥控器跑电的问题。那么就对遥控器信号输出部分和遥控器供电部分进行测量，看是否有损坏的配件。经过测量，发现这个信号输出芯片已经损坏了，还有旁边一个晶针。遥控器跑电的话，应该是上面一个小电容损坏造成的。我们给3个损坏的配件涂上点8元中换剂，把损坏的3个配件取下来。接着我们再找3个测试好的配件更换上。这个信号发射芯片是个专用型号，不要更换错误了。等待主板降后，我们再次给遥控供电，加好连中部机，摁一下遥控器按键，观察电流表，遥控器带电流恢复正常了0.01。摁遥控器按键，触发电流也正常，3个按键都有触发电流。我们再花点时间对遥控器细节进行处理，接着把遥控器主板正确的安装到外壳里面，再给外壳四周涂抹均匀密封胶，尽量让遥控器恢复原车的防尘防水效果。接着再把遥控器上盖扣上，用力压紧，挤出多余的密封胶。遥控器电池，我们再给粉丝更换一个新的2450电池。正极朝上安装好电池，再把遥控器后盖安装好。应急开门钥匙我们也安装到位。因为胶水干的没有那么快，我们先用胶带对外壳进行简单的固定。最后我们再用设备检测遍遥控器频率检测正常，3个键都有信号发射。遥控器芯片我们也识别一下，看能否正常识别到，没有问题。遥控器芯片识别正常。感谢您的观看。